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aster 周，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 GA 周玩具测评。本期我们依然测评 Super 7公司出品的7寸版本的 GA 周玩具。本期是第3期，咱们介绍的角色是 Baroness 男爵夫人。男爵夫人的话，这公司目前已经公布了3款玩具，一款的话就是咱们这个蓝装版本啊。那么这个版本的话，我是非常的喜欢，因为它既还原了漫画的形象，又还原了动画里的形象，并且配合有大量的漫画里面独享的道具啊。待会儿我们一一进行一个测评。那么第二个的话就是这个红装版本，叫做这个 Red Knock， 那个是一个独立的角色，并不是男爵夫人啊。那么我们之后的话也会进行一个详细的测评。那个玩具的话呢是 SDCC 的一个限定版本，我也有进行一个购入。好，那么第3款的话就是在明年将会发售的一款，就是这个黑装版本的男爵夫人，并且有配合大量的动画里的这个道具啊，非常不错。到时候我也会进行一个购买和分享。好，那么男爵夫人为什么叫做男爵夫人 Baroness 呢？因为她据漫画的设定，她从小是生长在这个欧洲的这个贵族阶层。那么她的话呢，从小娇生惯养，并且的话是对这个恐怖组织产生浓厚的兴趣。她之所以加入这个眼神特务队，就是因为她这个怀疑是这个蛇眼杀了她的兄弟。那么之后的话呢，也是经过这个 Destro 的口的话，是告诉他其实并不是蛇眼杀了他的兄弟啊。那么也是把这个梁子给解开了。好，那么在漫画里的话，他是在第1集的时候就有所登场。那么当时的话呢，是这个绑架女博士啊。那么他的话呢，在那个里面的形象是非常像是一个我非常喜欢的角色，就是这个 Cersei 这个权力游戏里面那个面相啊。好，那么他在动画里面的话呢，也是在非常早的时候就有所登场，那么也是一个非常经典的一个核心角色。好的，我们闲言少叙啊，我们来看这个玩具本身。那么首先的话呢，这个地方写了14岁加，那么14岁以上才会进行一个玩耍。GA 周玩具 Baroness 男爵夫人 Super 7公司进行出品，这是一个牛皮纸箱，翻过来。好的，那么后边的话呢 ，choking hazard 就是有这个被卡到喉咙的危险，那么需要去额外的小心。那么里面的话呢，一些这个小的零件 ，B 的话是一个 adult collectible， 那么是一个成人进行收藏的东西，并不是一个玩具。好，那么 GA 周，那么闲少叙进行一个拆芯啊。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进行一个打开。这个玩具的话也是一个全新未拆啊，只不过比较奇怪的话就是里面没有那一层这个塑料的这个袋子啊，把这个拿出来看一下。好的，那么这是一个蓝紫色的这么一个外包装，上面的话是一个浮雕性的这么一个 Cobra 的标志，下面写着这个 Baroness， 然后它的话呢是这个 Intelligence Officer， 它是这个负责情报的这么一个人员。好，那么后边的话呢，那么是这样的一个形式，我们可以把它给这个抽取出来。好，那么里面的话就是我们这个男爵夫人了。那么这个装扮的话呢，待会儿咱们也会详谈，在漫画里面和动画里面都有所登场。那么它的话是有这个不同的头雕，配合不同的眼镜，尤其是这个圆眼镜啊，我是非常的喜欢，因为在漫画里面它就是以这个形象进行一个登场的，是有非常多的这个小道具，待会儿我们分别来看啊。好的，我们进行一个在后面看一下，后面的话呢是它的一些这个细节介绍，但是的话是以这种绿色的形式的话展开啊，是非常看不清楚啊。那么第一个的话呢，它是这个 intelligence 就是情报员，第二的话它是这个 fixed wing pilot， 它的话呢其实是这个远程部的一个王牌驾驶。那么当这个指挥官出行的时候，它的话就是一个御用的这个驾驶啊。好，然后后面的话呢还有它的一些这个介绍等等啊，那么还有一些在这个动画里面的桥段。那么下方原贴是全新，上方的话呢也是一个全新的状态啊。我们把它这样的划开，我们这个一刀斧鬼神啊。好，就像是这样。那么划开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把里面的内容给它抽取出来。里面的话呢是有这个细塑包装，来看一下。内容物不少啊。我们后面呢依然是一个炸裂的场景，可以让它站在上面进行一个摆放。好的，然后下边的话呢，我们根据经验的话还有一层啊，这层的话呢，我们还是需要再次给它稍微的划开一下，因为这个里面的话呢是有特别多的这个小道具加巴事儿啊。这边划一下可以打开，你看这边的话呢可能也有啊，再需要划一刀啊。好的，那么我们看一下，那么是有非常多的这个小配件啊。然后我们先来看这个吧，这个的话呢是我非常关注的这么一个配件，这是一个防毒面具，配合它的头雕。然后还有这么一个小的注射器啊，这个注射器的话呢，我们也给它拿出来啊。好了，那么依然这个地方有一个小胶带啊，它的这个包装的话呢，真的是结实啊。我们在平时拆玩具的时候的话，可能得花费一点时间了。好了，那么这个小注射器我们给它拿出来。好了，
为什么拿这个头雕和这个注射器呢？因为这个防毒面具的话呢，其实是出现在这个漫画里面的。当时的话呢，是在这个漫画第14回合的时候，他的话就是戴了这么一个防毒面具，那么手拿这么一个注射器啊，是往这个八面的体内注射住这个病毒。咱们之前的话对这集漫画是有详细的这个讲解的。我们先来看这个注射器，注射器的话呢，我们看能不能往后进行一个抽拉，其实并不可以啊。前方是一个软胶的材质，可以让它拿放于手中，这么一个小的注射器，也非常还原这个漫画里的形象。然后就是这个地方了，这是一个防毒面具，然后的话呢是不能够把它跟这个头部进行一个分离啊，这是一个软胶的材质。那么下方的话呢还有这么一个供氧的小装置，那么可以让它别放于身上，非常非常的还原这个漫画里的形象。我们之前说这个 Super 7公司出品的话都是还原动画，其实并不是这样。那么之后的话，它也出品过非常多的关于这个漫画的形象，所以说这个公司啊绝对是这个野心很大，想要去进行一个通吃啊。那么这个真的让我欲罢不能。好，我们再往边上来看啊，那么它的配件非常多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的话呢是有一把这个小的匕首，我觉得涂装的话呢也是非常的简单啊。那么是一个软胶的材质，银色的这么一个涂装，那么小把的话呢没有一个另外的一个分色。其实的话，如果再加上一些这个蛇形图案的话呢，可能就更好了。这是第2个配件。然后我们再来看啊，那么我把它放在这个地方，还有很多的这个小配件加不上。那么打开的时候的话，也得费点时间啊，因为它还有这个胶带进行一个缠裹。好的，这把枪的话呢，咱们如果喜欢漫画的话呢，应该是非常非常的熟悉啊。这把枪的话呢，叫做这个 Camera Gun， 它是在这个漫画书里面第1回合的时候，在这个绑架女博士的时候，就是使用的这把枪。这把枪的话，应该是这个漫画独享的这么一个武器，非常非常的还原。好的，我们来再次看一下软胶的材质，那么涂装的话呢也是不错 ，Camera Gun 一把放在边上。好了，然后这把小枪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把枪的话呢是男爵夫人的这个小枪，那么也是应该是在动画里面吧，是很多士兵进行一个使用啊。上方有一个小的瞄准镜。好了，那么这把枪我把它放在边上，然后这个地方的话是有一个小的枪套，那么也是非常还原这个动画里的形象啊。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可以别放一个裤腿边上，然后这个地方打开，然后里边可以放一把这个作战手枪，我把它放在边上。然后这个地方的话还有一个小袋子啊。把它拿出来看一下，这个软胶的小袋子。好，那么这是这个下边里面进行的所有的物品了。我们再来看上方的这个人物部分啊。好了，那么它的话也是有非常非常多的这个家伙事儿啊。那么这边的话呢，我们依然要把它打开来看了。我们先来看这边吧。好的，首先一把枪，那么这把枪的话呢是一个 rifle 啊，是一把步枪啊。我们先把它拿出来看一看。这把枪的话呢，如果大家熟悉的话，应该知道这把枪的话就是这个 G.I. Joe 25周年的时候它的那把枪，那么也是非常非常的具有细节，但是的话呢，弹夹应该拿不出来，那么也是较为还原的一把枪了，那可以让它持握于手中，那么进行一个火力的倾泻，把它放在边上。然后的话呢，它是有非常多的这个手型啊，然后这个地方还有一把小枪，几乎给它忘掉了啊。这把枪的话呢，在这里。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小的一把手枪，那么这把手枪的话就是可以放在它裤腿边的这个枪套里面，这样可以放这把枪啊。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可以进行一个打开，这把枪的话呢就可以插放于之内啊。那么待会儿的话呢，进行一个防身啊等等的。然后这个地方是由于是软胶的材质啊，那么好像是不太容易再把它插放回去，需要找到一个好的角度啊，就像是这样。好，我把它放在边上。好的，那么这些的是差不多配件都说完了，然后呢，它还有非常丰富的手型啊。那么基本上所有的武器的持拿，包括注射器，都可以使用这些手型替换，来达到一个完美的一个持握。那么我们把它都拿出来一起来看一看。这点的话呢，觉得做的是非常非常的贴心的，那么绝对是这个赶超这个 Classified Series。我们来看一下，那么有非常多手型。那么这是第一个手型，这是一个左手的一个持握。放在边上，然后的话呢，这个是依然是一个左手的不同的持握方式啊，拿握不同的武器啊，这个的话就是非常经典的持握这个注射器的这么一个小的手型。注射器的话呢，是可以把它放于这个手里面呢，进行一个持握啊，像这个八面的话呢，进行一个病毒的一个注射啊，然后把它放在边上。然后的话还有这个向前方这个点指的手型啊，然后左手也可以点指或者是持握武器。好了，然后还有2个额外的手型，所以说的话呢，它的所有的武器配置都会通过不同的手型进行一个完美的一个持握，这个真的是非常的不错。
好的，然后我们来看看这边了。这边的话呢有2个头雕，我们来先看头雕吧，然后咱们再来看那个小轮部分啊。好了，1个2个啊，然后先看头雕部分。好的，头雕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那么这个头雕的话呢是非常忠实于这个漫画里的头雕，而这边这款的话呢，其实是这个动画里的头雕。我们先来看哪个呢？我们先来看这个漫画版本，因为我是比较熟悉和喜欢。那么这个面相的话呢，我觉得涂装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后方的话呢，一点微蓝的这个小头发，然后圆圆的眼镜，那么这个面庞的话呢，还有一点点仿佛这个肉色的一个涂装啊，这个暗含着这个风情月意啊，粉红的小嘴唇，圆圆的眼镜，那么非常的可爱。男爵夫人的话呢，一开始在漫画里出现的时候就是这样一个造型，只不过的话呢，跟 Cersei 的话呢，其实是有点不一样的，只不过是比漫画书还要更加好看一些。之后的话是由于它毁容了，那么重新进行一个 plastic surgery， 就是一个面型的一个整容之后的话呢，是另外一副模样了。好了，这好像是这个整容之后的面庞，因为一开始的话它应该没那么好看啊。好，这是第一个头雕，好了，我们把它放在边上。然后这是第2款，这个是这个动画里的形象非常经典，戴着这个绿黄色的这么一个太阳眼镜，然后这个地方的话是烈焰红唇啊，那么上方的话呢是一个眉毛高挑起来，那么91度的坏水，头发的话呢是这样的漆黑的头发进行一个替换，好了，非常不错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把这款男爵夫人的话，这个拿出来，还需要进行一个再次的把它打开啊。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需要再把它剪开一下，然后这个地方剪开一下，真的是有点过度包装了。好的，我们把这个腿部从腿部先开始拿出来吧，这是一般我觉得是比较简单的方式啊。我们先来一个踢腿，然后整个身躯的话呢就可以拿出来了。我们来看一下。我们先从头部开始看嘛。那么头部的话，感觉这个头部的话呢还是不错的啊。那么眼镜的话也是非常的这个很正啊，依然是烈焰红唇。那么跟刚才那个红唇的话呢是有一点点的不同。这个的话呢感觉是微甜，这个的话感觉是这个老练很多啊。感觉他的话呢好，仿佛是这个18、19岁的男爵夫人。这款的话已经到40了，是不是？有点这个面老珠黄的感觉了。好的，那么这款的话，我觉得面雕做的确实是不错的。好的，那么眼镜的话也是非常的这个栩栩如生啊，但是不能够把它拿下来，是有一点点小遗憾，应该是其实也可以拿下来的。我们看一下，能够把它这样抽取出来，不能把它拿下来，但是可以把这眼镜进行一个微微的一个上扬啊或下摆，戴上眼镜的话更好看一点。好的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首先的话呢，我们跟之前这个 Classify Series 进行一个比对啊，这个的话是 Classify Series， 那么首先身形的话呢就不一样，而且头雕的话呢，我觉得这款头雕其实做的并不是很好，因为长得特别像这个 Angelina Jolie， 对吧？非常像是古墓丽影的扮演者啊，那么感觉的话这个风骨了很多，没有这样的一个三角脑的这么一个面相的还原啊。好的，服装的话呢，这个是这个黑衣的这个服装，之后的话呢，在这个公司出黑衣的时候，我们会进行再次的一个比对的。好的，那么不管是这个身材来讲啊，那么前凸后翘啊，还是这样的一个身形的一个比例还原，我觉得都是没有他做的好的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首先这是一个蓝色的服装，蓝色服装的话呢，在漫画和动画里面都有所出场，非常的经典还原。那么这些小袋子的话呢，也是经典的完全的还原了这个动画里面的形象啊。那么它是戴着这个作战手套，那么前方的话，这是一个持握拳头的手型，我们待会儿可以唤醒这个持拿武器的手型啊。好的，那么这个地方的话有一个小孔，这个小孔的话呢，就是可以把这个枪套的话呢，是可以把它放在这里的，那么进行一个小的副手武器，并且跟这个腰带的话也是非常的搭配啊。好，下方是一个高高的靴子，有这么一个小跟儿啊，在这里。好的，那么它的这个身形的话呢，我觉得是做的是非常的不错的，我们来看一看啊。男爵夫人经典的这么一个造型，可动性我们来看一下。那么它的头发的话呢，这是一个一体造型，软胶的这个材质啊，头发进行左右的摆动啊，那么前后的应该是有一点点特别小角度的浮现，但主要是左右的摆动了。好，手臂的话进行一个大绕环没有问题，这个地方进行旋绕啊，这个地方进行一个转动啊。那么腰腹部的话呢，可以进行一个前后的俯仰，左右的一个转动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只不过转动的时候可能会把这个配枪的话呢给它碰掉，没有关系，我们只要给它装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么这个地方进行一个前踢啊，可以一个侧摆，没有问题，到这样一个角度，然后膝盖的话呢，可以进行一个屈膝啊，非常非常的紧实。好的，但是的话呢，感觉它的材质是这种软塑料的材质，不容易把它这个折断坏啊。
这个玩具的话呢，我是非常的喜欢。那么之前的话呢，也是其实都已经出到这个非常这个多的玩具之后，我才进行一个购入啊。那么但只不过的话呢，已经是这个全部购入当中。目前的话，一共出了这个11款，我都有进行了购入。那么之后都会进行一个分享。好，这家测评来，就得教练目标的话是这个全系列的测评啊。那么相信之后的话，它会出更多的玩具的。我一开始以为它只是忠诚于这个动画，那么但是没想到的话呢，它确实还有一些关于漫画里面的这一些道具啊，那真的是我非常的喜欢。因为本身的话，我是非常喜欢看这个漫画书的。好，这样的测评，我们下次见 ，See you next time。